Makita 的砂纸机，18伏充电式的 DBO 180。画面右上角的资讯卡、首页的播放清单以及片尾的部分都会有相关及推荐的影片，也别忘了给我按个赞，并且分享我的影片，谢谢。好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这边呢是一台 Makita 的18伏的圆形砂纸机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快速简单的看一下，它后面就是有附一个集成，那个集成盒。它这是一个圆形的，圆盘的直径呢，是125 mm 的，12.5公分的。开关的部分呢，在这个顶上，一边这是开，然后开的时候是最高速，然后它总共有3段速度可以调整，再按一下就第2段，再按一下第1段，要关掉就要按这边。速度调节是循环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电池是装在这个地方。这一根呢，原本应该是对正中间的啦。圆盘底下这边有螺丝，松开之后，这个出口是可以做调整的。比如说你要移到左边，移到右边，都可以做调整。3段速度的话呢，第1段最高速是11000转，最低速是7000转。那第2档是9000转，因为我都是使用集成机，所以我另外就自己自制了一个这个，不然你就要买转接头，自制了一个这个装在这边，然后我的集成机2510就可以直接套进去这边，要不然它这一根是还蛮细的，蛮细的，集成机那照进去非常的松。砂纸的部分呢，是要使用那种有洞的。因为它有集成的功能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把这个撕下来，它总共有8个孔，所以这个装上去的时候呢，要对准那个孔，不然你如果没对准，这没办法集成。它这个集成的那个风呢，就是使用这个马达运转的时候所产生出来的风，用来做集成，搭配集成机、吸尘器，效果会更好一点。这种圆形砂纸机呢，有很多朋友在安装这个砂纸的时候，会非常的伤脑筋，因为安装的时候你必须要把这个孔对准这个上面，那有的时候真的是没那么好对，因为这里碰上去它就粘住，那你就很难做调整。这边提供一个方法给各位，准备像这种我们一般木作的时候会用的这种木钉。12 mm 的或者是10 mm 都可以，我这个是12 mm， 因为它这个孔呢，刚好是12 mm， 插进去刚刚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用这个木钉来做定位。我们可以先把这个木钉呢，把这个木钉插到这个砂纸上面，插2根就可以了。把木钉对准这个砂纸机底盘，对应的洞。然后插进去之后，你只需要把这个砂纸呢垂直往下按，这样子，这个有没有整个圆盘它就会在正中间，然后这个孔位呢会刚好都对好。而打开的话，第1段。然后再按就会回到第1段。要关闭的话呢，要按左边这一颗关闭。这个机器呢，它在运转的时候，这个圆盘它除了会震动之外，它还会旋转。旋转的目的呢，主要是让你这张砂纸呢，每一个部分呢都能够使用到。那我们就实际来使用一下这一台砂纸机。那我们
一样接了集成机，然后使用无线控制插座。然后我们使用最高速的。边边可能要再磨一下，效果还不错。最后呢，还是来跟各位总结一下，用起来还 OK 啦，也没什么问题，力量也 OK 啦，虽然不是很强大但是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因为这种是持续型的工具就是你一开启，你有可能就一直持续使用它，就像吸尘器这样，所以相对来说耗电。如果你有蛮多木头要抛光的话，要磨的话，你可能要多准备几块那个电池所以这是一个蛮大的问题。另外，这台机器呢，它不是无刷的，它是有刷的马达，而且出来也好几年了。以德伟来说的话，大概一年多前就已经出无刷的砂纸机了。这 Makita 这个有刷的砂纸机到现在还在卖，我觉得 Makita 要加油了，不然快要跟不上别人了。这个年代呢，大家都要用无刷的马达了，才能更安静、更省电好，那今天这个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帮我把影片分享出去。